平均的联邦基金利率，哦，它跟这个美国的 S&P 500股价指数它的变化，一个经济体系来讲，利率当然是一个决定资产价格一个最基础的因素。可是呢，资产价格它上涨的或下跌的因素还有很多。大部分的美国总统他们都是因循前朝哈。如果说联准会主席没有发生重大的失误，哪怕是不同州属的政党，也会再次的给予续聘哈。但是呢，唯一一个近代的美国总统打破传统的，就是前任的总统川普，因为上一任的理事主席是耶伦主席哈，他是第一个民主党籍了哈。川普觉得说民主党籍的好像不配合他的货币政策哈，那他认为找一个共和党籍的，像现在的这个，那联准会这设立，其实是在因为1907年美国曾经发生了一次很严重的这个银行的挤兑、银行的危机，在这次的那个金融危机的情况之下呢，促使这个联邦政府他在想要建立这种联邦准备系统或者是央行系统，可是呢，美国这个国家传统上来讲，对于中央集权一向是非常的敏感。如果你，那台湾的央行的理事会来讲，它是以兼任的为主，吸纳各方面的代表精英，还有他的专家学者一起来进行这样子的开会。它的这个经营的这个模式来讲，它是属于比较可以降低成本。那唯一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说，因为美国的这个央行体系它是联准会的系统，所以它在名义上来讲，它可以维持独立性的程度是比较高。那台湾因为央行的理事会呢，它有政务官在这当中，那政务官一定是跟随这个政党轮替啊，或者是这个总统的交接哈，来进行政府聘任，所以这个。看全球政经周报，其实利率这两个字哦，大家都非常的关心，因为它牵动了我们的消费信贷款，还有房贷到底要负担多少的这个利息的成本。那我们讲到这个利率的决策，就会常提到这个美国联准会啦，或者是台湾的央行、日本央行、中国大陆的人民银行。可是大家会发现一点很奇怪，就是我们都是央行，那美国为什么不一样？那我们今天非常特别的邀请到美国东北大学财务金融系邱婉君教授来为我们一一解析。教授好，小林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大家平安。教授，因为其实美国我们听到叫做联准会，所以它叫做联邦储备系统。为什么美国和全球很多主要的国家不太一样呢？美国其实在立国的时候，想要成立他们的这个中央银行，那他们最早有中央银行职能的机构，大概是18世纪后期第一银行和第二银行，然后后来有一段时间其实是所谓的自由银行时代，并没有真正的中央银行，因为中央银行它所要进行的就是所谓的银行的银行，代表的是最后资金供给的一个来源。那这个到美国联准会系统设立起来之前，其实美国的一个国家银行系统其实是由 JP Morgan 来代为执行这样的系统，时间大概就是从南北战争一直到1913年之前。那联准会这设立其实是在因为1907年美国曾经发生了一次很严重的这个银行的挤兑、银行的危机，在这次的那个金融危机的情况之下呢，促使这个联邦政府他在想要建立这种联邦准备系统或者是央行系统。可是呢，美国这个国家传统上来讲，对于中央集权一向是非常的敏感。
如果你讲到任何的名字是中央哈 central 啦哈，或者是即使是说讲到说要联邦哈，那这样子的情况来讲哈，其实对很多人来讲觉得非常的不舒服，觉得说要分权，因为我们也可以想象，就是说在1860年代的时候，那时候美国发生南北战争哈，就是美国本身的一个内战。其实除了是不是蓄奴和要解放奴隶这个议题之外，还会牵涉到所谓州权的问题，也就是要联邦要比较集权，还是要这个各州有各自的这个体系。好，那当南北战争最后结果就是说这北方获胜，也就是更加确定美国的联邦制，也就是说让他们这个联邦的这政府的权力是比较大。那但是呢，就是一个中央银行体系来讲，对它还是会牵涉到说美国传统上来讲政治文化上对于中央银行的一个顾忌。那加上美国的这个幅员辽阔，而且各个地方在政治上在经济上的需求其实是不一样。所以呢他们使用这种是联邦储备体系，也就是说在这个体系之下它有12间联邦储备银行。那这个12间联邦储备银行其实就代表了美国有12家的中央银行。那这个中央银行它负责每个区域的一个情况。所以如果各位我们可以看到联邦储备系统它的一个地图来讲，我们可以看到以区域来说，旧金山联邦储备银行它所辖的这个范围是最大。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这个其实多少也反映了在立法时候，大概就1910年代的时候，美国相对来讲它的这个经济的重心大概是如何，就是等于说中西部三地地区到美国的西岸，那时候还没有阿拉斯加和那个夏威夷进入到美国的联邦里头。那相对来讲三地的地区地到这西岸洛基山的这山脉区域，其实相对来讲它经济上对美国的重要性是比较低啦。那当然经过了100多年之后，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旧金山所辖的包括加州，如果加州变成是一个独立国家，它变成世界上第五大经济体了，那这已经是不言而喻。但是以美国这个联准会的系统当中最重要的这个联邦储备银行，当然就是纽约的联邦储备银行，因为它的交易量大概就是占它整个联准会系统它的交易量将近 30% 左右的一个交易量，所以它的重要性其实是在各个的不同的联邦储备银行当中来讲是属于比较重要的。 The Federal Reserve, often referred to as the Fed, is the central bank of the United States.Congress created the Fed in 1913 to help promote a safe and sound monetary and financial system for our nation. The Fed includes the Board of Governors in Washington, D.C., which has 7 members, including the chairman and vice chairman. All of the members of the board are appointed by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confirmed by the United States Senate. The Fed also includes 12 regional Federal Reserve banks,located in cities throughout the country. 教授，因为我知道您曾经就是在美国定居之前在台湾的银行界也待过，那现在在美国定居，那可以跟我们聊一下说所谓的联准会，它既然是这个政策利率就是决定了这个机构，这一次是19个成员嘛，这19个成员当中到底是怎么样去组成才能够做出这样的决策？那其实台湾的央行叫做，我们要开利率会议叫做央行理监事会议，那它的理监事跟这些成员又有什么样的不同吗？好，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它正式成员其实是12名，那另外还有5名的所谓代理成员。那这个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这12名成员是由全部现任的联准会的理事，那理事他的英文就是 governor，那其实也可以翻成总督，那甚至 Governor 其实在台湾的央行其实就是总裁啦，所以他们其实这理事的权力其实是很大，而且是高于他们每一个联邦储备银行行长或者是他们的董事长。那除了这
七个成员如果是满编的情况之外，另外还有五个地区的联邦储备银行的行长，其中这个纽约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他是当然的成员，所以就是说十二个成员当中就是除了七个理事之外还有一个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那当然历史上有很多的时候其实联总会的理事会它其实并没有完全的编满，甚至有些时候理事成员只下三四个，那这时候就是从其他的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来递补。那另外呢我们是说现在来讲有七位的联邦理事会的理事还有加上纽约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另外剩下的就是由11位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轮流来担任，那他们每个人的任期是一年，然后他们还会分组，譬如说像波士顿、费城和Richmond 在维吉尼亚州的这个首府，他们就变成一组。那在俄亥俄州的克里夫兰、这个芝加哥他们可能和亚特兰大他们又一组。为什么他们要这样的分组？因为我们知道说美国的地理区位非常的辽阔，那每个地方的联邦储备银行他们其实下面又有他们的董事，那董事呢选出他们的这个总裁，所以这些总裁呢就会根据这个地区他们的经济的情况，在这个FOMC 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的时候根据他们的情况做出利率政策的一个建议，在会议当中表达他们的这个需要，同时能够反映到这个货币政策的一个现实的一个情况。所以简单来讲说美国的这联邦系统的这个理事会乃至于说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的成员其实全部应该都可以说是专任，那只是有些可能是在华盛顿他专任理事，那另外呢就是各地方的这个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那纽约联邦储备银行他除了总裁之外他的副总裁也有一位可能也可以来担任他们的这个理事或者是代理的成员或者其中成员，因为纽约相对来讲是比较重要。那台湾中华民国的央行来讲他的理事就是大概是根据他的这个设置的章程来讲他就是中央银行法他就是11位到15位。那这里头的理事呢除了三位就是中央银行的总裁和两位副总裁之外其他的都是兼任为主。那他兼任的话当然就是说从外面聘任，那其中呢就包含相关部会的政务官，包括像农委会现在是农业部经济部还有财政部相关部会的政务官，然后另外工商界的代表，那可能这个工商界有可能是跟农业有关系的，目前现在来讲是台糖的董事长是担任这样子的一个职务。那除此之外可能还有公营事业机构的这行库董事长来担任这个职务，除此之外当然还有这专家学者，不过专家学者他们当然也不是说专任的央行理事，他们也是等于说是服务，那当然也是荣誉来进行这种建议。那另外除此之外还有这智库的这个专家智库的领导人，那还有当然有民营金融机构的这个负责人来组成中央银行的理事会。所以台湾的央行是属于比较低成本的去经营，因为我们知道说你要养这些专任的理事其实是相当的耗费资金。那台湾的央行的理事会来讲它是以兼任的为主，吸纳各方面的代表精英还有他的专家学者一起来进行这样子的开会，就调升我们的政策利率半码。今天 的理事呢也都非常的赞同，就是说中央银行在这一次呢因为就是说是通膨预期，那我们调升是一个宣示的效果，那么他们都是赞同。那当台湾跟美国的这个政经的情况还有整个经济的规模其实是不一样，所以很难具体说哪种制度是比较好或者是比较差，但是就是我们以台湾的就中华民国央行它的这个经营的这个模式来讲它是属于比较
可以降低成本，因为任何的中央银行体系它在运作的时候其实都有一定的成本，那所以它可以某种程度来讲是降低它的成本，可是又不至于完全失去了它这个专业性。那唯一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说，因为美国的这央行体系它是联总会的系统，所以它在名义上来讲它可以维持独立性的程度是比较高。那台湾因为央行的理事会呢，它有政务官在这当中，那政务官一定是跟随这个政党轮替啊，或者是这个总统的交接哈，来进行政府聘任。所以这个你也可以说，可能它的独立性啊，货币政策的独立性来讲，可能就不如联准会。但是这个就是说，每个情况下哈，它有利有弊哈，因为你有这个政务系统的参与这个决策，可能你在货币政策的拟定上，他可能会考虑到说一些政策目标啊，一些想法，所以可能也会对于这个货币政策来讲，它的实用性来讲可能会提高一点啊，也不至于说因为为了维持所谓的独立性而把这个现实可能所需要的一个情况给牺牲掉，所以很难说哪一种方法是完美的哈，那它都一定都有它的优缺点在这当中。教授，因为我们也常会听到说，哦，联准会这一次是什么鸽派还是鹰派，所以代表说他背后决策的这些成员的变化，对于他们最终做出来的货币政策会有很大的影响吗？是的，譬如我们就讲一个例子哈，美国的联邦储备理事会哈，很多时候他其实并不是满编，因为他满编是要七位成员，但是有时候他只有四位成员的情况之下，他会找其他的这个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来。那因为不同区域它有不同的一些考量，譬如说可能有纽约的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他考量的一定是跟 Minneapolis 他以农业区为主的一定是不一样，或跟这个St. Louis 他的联邦储备银行的总裁他的考量也不一样。所以这个就是说他们因为考量不一样，所以会形成所谓的鸽派鹰派。那除此之外呢，因为这些总裁大部分都是有经历过这个很好的经济学的训练，所以我们可以去看他们大部分的总裁几乎都有经济学的博士或相关的学位，而且大部分其实都是从经济学家开始历练，然后离开这美国联准会的体系到别的地方去历练之后又回到美国的联准会。那譬如说像前联准会的主席，那个我们在以前节目里头常常提到的耶伦，耶伦现在是担任美国的财政部部长，他本身就是从学界，他原来最早是在哈佛大学教书，后来到联邦储备理事会在华盛顿去担任经济学家，后来离开又到这个西岸在伯特莱大学去当教授，后来又回到这个中央银行体系去担任旧金山联邦储备银行里头任职，然后逐步爬到担任他们那边的总裁，然后回到联准会担任副主席和主席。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过程当中，其实美国联准会系统的人才有进进出出，还有一些交流，跟学界有很多的交流，因为他们就有很强的一个做研究的经验。因为每个人他来自的这个学术的训练背景不一样，所以对于处理一个经济议题，他的做法可能就是会不一样。那如果我们又可以讲例子，就是前联准会的主席伯南奇，他本身是普林斯顿大学的经济学教授，那他的博士论文就是在研究经济大萧条时期，也就是1930年代的成因，还有怎么样去解决的问题，也多少也会反映说他在担任联准会主席的期间，他为什么有一段很长的时间把美国的这个基准利率非放rate维持在非常低的水准。 The economic outlook has been importantly affected by recent developments in financial marketswhich have come under significant pressure over the past few months. Perhaps above all, we should thank the Federal Reserve for a bold strategy
to flood the markets with liquidity, lower rates, and keep it up while the economy was depressed. 因为他认为说要挽救这个所谓的流动性，这跟他那时候所受的学术的训练有很强的关系。教授，因为其实提到这个就是所谓的美国它的这个决策单位，最主要是因为所有的利率哦，它的任何变动其实都牵动了每个民众的生活。那美国这二十几年来，它在利率跟通膨上面有什么很密切的关系吗？那它对于股市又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较低的利率当然就可以刺激经济活动，然后还鼓励贷款，但是呢，它另外来讲，它会促成通货膨胀的上升，那我们可以看过去二十年来，美国经历了不同的利率和通货膨胀的环境，那有相当长的时间，美国其实是经历实质的负利率的环境，也就是说，虽然联准会的基准利率还是没有说完全到负的程度，可是因为通货膨胀率是高于利率，所以造成一个情况就是说，变成美国民众存钱，他的钱，他的价值，其实反而是逐渐的下跌。那在这个情况之下的话，很容易造成风险性资产就会产生投机的情况，大家去投资风险性资产，甚至即使是这个像不动产啊，像这股市啊，它可能就会变成一个过度的一个活络的情况。那在另一个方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说，美国的退休的人员，他们存款户可能就在这当中会受到相当严重的伤害。另外我们可以看到说，平均的联邦资金利率，它跟这个美国的 S&P 500股价指数它的变化，其实我们也看说，高利率未必造成资产价格的下跌，那低利率也未必会造成资产价格上升，因为这个在一个经济体系来讲，利率当然是一个决定资产价格一个最基础的因素，可是呢，资产价格它上涨的或下跌的因素还有很多，譬如说对预期的未来的成长性，这个整市场的一个风险的一个程度，这个财政政策的推动，然后还有企业家他的经营的一个情况，再加上美国其实是一个鼓励自由经济的一个情况，也就是说你的企业，尤其是新的有效率的，然后成长性高的企业，它在市场上能够获得投资人认同的速度是比较快，所以也相对来讲会造成这个企业它的一个更新速度会比较快，因为它是一个以直接融资为主的一个经济体，那所以像这种情况之下，就是说会造成说它的利率其实是跟股市的报酬率未必一定会呈现一个反面的关系，所以这个总的来说利率和通货膨胀率还有这个变化对股市有很多的影响，但是呢，美国过去很长期的时间呢，经济成长的预期、企业的盈利、地缘政治的风险、整个情况、那其实是比较会影响到它的这个资产价格的一个变化。就是2016年这个川普竞选美国总统的时候，还有现在的阿根廷总统，那他们其实都曾经提出过说要关闭这个联邦理事会，或者是所谓的中央银行，让人家觉得说好像这样子的体系没有什么作用。它最主要除了做所谓的货币政策之外，它还有什么样其他的功能？那真的有这个像他们所谓说的没有存在的必要性吗？其实中央银行体系对于一个成熟的一个经济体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机构了哈，因为中央银行它除了这个货币的发行、它的管理流通之外哈，还有它制定这个货币政策哈。那就像刚才小林有讲到说，利率或者是货币资本的一个价格或者它的成本，其实跟我们每个人的生活都息息相关。那除此之外呢，因为它是拟定货币政策，所以它还可以进行金融体系的监管，维持金融体系的这个稳定。也就是为什么1913年美国通过联邦银行法，
到1914年开始建立联邦储备体系，那然后让所谓的美国的中央银行的体系来监管，来管理金融机构，维持着稳健性。而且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在过去的每一次发生这个金融风暴之后呢，无论是美国啦，或者世界上各国的中央银行体系，它就会拟定新的政策，然后拟定新的一些法规来进行金融监管。另外还有就是说外汇管理，因为这个汇率是两个国家货币的一个相对价值。中央银行它除了就是说发行货币之外，它要维持着价值的一个稳定性，同时呢管理这个外汇储备。那外汇储备除了别的国家的货币之外，当然还包括所谓的硬货币，譬如像黄金或者贵金属，像这样子一个情况。那另外还有就是说中央银行因为它是所谓的银行的银行，就是它提供最终的资金的供给，所以它也为政府，特别是所谓的中央政府提供这个金融服务，包括发行这个政府债券、政府的账户管理，还有很重要的一个是支付系统。因为像中央银行的话，台湾中央银行它也负责一个支付系统的一个维持。那除此之外呢，它还进行资金的一个清算啊，因为你在票据交换的时候，你一定要有一个中央可以交换票据的一个机构。那像我们每个人用的支票，到最后一定是透过这个中央银行体系啊来进行就清算的动作，不然的话，你这支票的清算的效率还有它的这个正确性，可能就会大打折扣。那像台湾金融监理机构，就是在金管会成立之后，就开始逐渐朝向单一化，就是由这一个单一的机构来进行监管。那美国是不是有一样的情况呢？美国的金融监理机构其实是多头马车，而且是非常的复杂。那我这里头讲几个大家可能都比较熟悉的。第一个就是我们常常讲的，这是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urity Exchange Commission。那它是负责监管证券市场，然后进行投资者保护，然后还有就是说进行上市它的审查。那除此之外呢，对像跟这个共同基金的发行也是透过这个证券交易委员会进行去监管。另外金融机构来讲，除了联邦储备系统还有各地方的联邦储备银行，还有所谓的 OCC OCC 就是比较像是银行监察署 Office of Control of Currency 这货币监察署，那它是在美国财政部下辖的一个单位，它进行一般银行它的这个监管。那除此之外呢，如果说像期货或者是类似像期货的交易的话，它还有所谓的商品期货交易委员会。那在一般金融机构除了联准会系统还有这个 OCC 之外呢，另外一个很重要的联邦存款保险公司，他们也进行这种金融监管的一个动作。另外还有就是说不动产贷款体系的这个监管的机构它是 FHFA 联邦住房金融管理局非洲 Housing Financial Agent 它这个机构来专门监管这个 Fannie Mae， Fannie Mae 那这个主要是做房屋贷款Fannie Mae 它就是所谓的房屋贷款抵押协会还有这个 Freddie Mac 就是房屋抵押贷款公司这两个公司。那这两个公司当然都是联邦政府特许的这个关于不动产贷款的一个公司。在2008年金融风暴发生之后，这两个公司当都濒临崩溃。那后来是美国国会特别立法，然后让 FHFA 特别去监管这两个公司，才让他们起死回生嘛。那除此之外，那另外还有其他的州的这个金融监理机构。州的金融监理机构比较是两种，一个是针对银行，地区性的银行，但是呢毕竟美国这个银行大部分已经朝向所谓的全国银行、国家银行的方向
National Bank 的方向去发展。所以呢，州政府它所设立的金融监机构管的银行相对来讲就是比较少也比较小，大概就是比较小型的一些社区银行。那美国的保险则主要都还是由州政府进行监管。另外一个金融机构它比较像银行但不是真正的商业银行，就是所谓的信用合作社。信用合作社的话，它则是由这个美国政府它下辖的一个所谓国家信用合作社管理局它进行监管。那国家信用合作社管理局哈，它的职能呢其实比较像联邦存款保险公司它这样的一个职能。好，那还有另外更小的一些存放款的一些单位，就是所谓的这个savings bank 储蓄银行或者储贷协会。那他们这个储贷协会他们也有他们自己的监管机构 Office of Thrift Supervision 储蓄贷款监管局，他们也有进行这样子的一个监管。所以他这个美国的金融监理其实是多头马车，有联邦的，有地方的，有州的，那不一而足。那这跟台湾的发展比较不一样。那这原因其实也是因为美国毕竟是幅员辽阔，而且每个地方它的风土民情它需要不一样。比如像美国来讲，有很多区域是属于原住民的保护区，那他们的法规其实也是跟一般社区的是比较不一样。那每个州它的法源的基础可能是都已经是有点大同小异，甚至有些是大同大异了。譬如说像路易斯安那州，它的这个州的法律基础其实是比较像是法国的那种法律的基础，跟美国的大部分的州所英美法基础的这个法律其实也是不一样。所以再加上美国这个长期来讲，我们刚才讲说美国人对于中央集权一直非常的敏感，不太愿意政府管太多的这种心态，所以美国的监理其实也是多元化。那跟台湾因为是地狭人稠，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管理上来讲相对来讲台湾是比较容易，所以台湾可能就是比较单元化的一个监理机构。 You know, your pivot towards a tighter policy, hawkish policy stance had something to do with the timing of your re-nomination by the president. We got the labor market report 2 days after the meeting, and then 1 week after that, I think on the 12th of November, we got the CPI reading. It was really the CPI reading in concert with those two. And I just came to the view over that weekend that we needed to speed up the taper, and we started working on that. That's a full 10 days or so beforethe president made a decision on renominating me. So honestly, it had nothing to do with that at all. 教授，因为我们常会看到，就是美国做出利率的时候，都是由这个联准会的主席鲍尔出来说话。那这个鲍尔其实他也是有任期制的。那我记得在去年美国联准会三月升息之前的时候，他一直不升息。那个时候其实通膨已经开始越来越高，所以那时候就有很多人质疑说，哎，这个鲍尔是为了要寻求连任，所以一直把这个升息的时间往后延。所以他所谓的这个联准会主席这样子的角色，是不是会受到就是所谓到底是谁执政的影响吗？虽然他说他是独立机构，可这之间是不是有一些还是会有一些影响性在？因为美国至少在名义上一直强调货币政策的独立性，所以大部分的美国总统他们都是因循前朝。如果说联准会主席没有发生重大的失误，哪怕是不同州属的政党也会再次的给予续聘。那当然是这个联准会他的理事成员，他因为他任期比较长，所以他跟主席他可能聘任的是比较不一样，因为联准会的成员他的任期远远长过这个理事会主席，理事主席是只有4年的任期。那但是呢，唯一一个近代的美国总统打破传统的，就是前任的总统川普。Janet Yellen of the Fed,
the Fed is doing political by keeping the interest rates at this level. 因为上一任理事主席是耶伦主席哈，那耶伦他是大概二十几年来哈，在他聘任之前，美国的联准会的主席都是共和党籍，他是第一个民主党籍，在二十年来第一个民主党籍的，好，要在之前的像格林斯潘，好，像这个接格林斯潘的伯南奇，好，他们都是共和党籍，那所以他是第一个民主党籍了，好，可是呢，川普因为这样的原因啊，他就不愿意去续聘他担任这联准会的主席，所以他是少数只有做一届四年的这个理事会主席，好，那。而且还有某些程度，就是因为川普觉得说民主党籍的好像不配合他的货币政策哈，那他认为找一个共和党籍的，像现在的这个 Powell 哈，他可能会比较配合他的这个政策。其实啊，我们也可以看到，其实这位主席他其实也没有嘛，哦，他还是要维持一定的独立性。Could you clarify what you would do if the president tweets or calls you to say he would like to demote you as Fed chair? I think the law is clear that I have a four-year term, and I fully intend to serve it. 再加上这个联准会呢，它的利率决策，它其实还是一个合议制的，也就是说，联准会主席他是毕竟在投票的时候，他也就是一票。那他能不能说服其他？FOMC 的成员去调利率的，这个其实有很大的一个问号，因为每一个人他们其实都有一定的担任中央银行的决策的一个经验，所以他未必能够影响到 FOMC 的一个决策一个结果。所以刚才我们讲说这个现任的主席是不是为了要连任所以才迟滞这个升息的决策呢？我想可能也不是，可能他当时有他另外的一些考量，而且联准会大概是有一些资讯啊，所以他们才会认为说他们不用去那么快的去反应去升息。当从事后观点来讲，这可能有很多可以检讨的部分啊。但是从他是不是要再想要再被续聘呢？我想这大概可能原因可能比较不是这样子。今天非常谢谢教授为我们带来这么深度和全面性的解析，谢谢教授。啊，谢谢小林，也谢谢各位观众朋友们的大家的收看。大家好，我是主播张若愚。你知道肌肤年龄可以自己决定吗？25岁之后，胶原蛋白流失速度将大于生成速度。想要北泡泡的 QQ 脸，吃的保养最重要。皮肤好，人不老，真正的美丽来自于内在。实际研德国专利胶原蛋白生态，快点购，全台独家贩售。德国专利原料进口，成分天然，零添加，平均分子量2000 Bq，小分子，好吸收，重金属，西药检验 ，SGS 检测全过关，品质安全有保障。一天一包 Verisol 女神专用胶原蛋白，无论你是想维持肌肤 Q 弹，甚至产后补充，都十分推荐。在这里想告诉大家，这不是药，保养习惯就要从现在开始。90天青春有感计划，拥有弹性美肌，超级 easy。输入推荐代码，还可以享有更多的额外优惠折扣哦。